轻松聊聊天。这集的题目是我们是谁呢？双生子燕到底是来干嘛的？是来干嘛的？我们是来干嘛的？我们是来干嘛的？我们是谁？我们是谁？我们是谁？你可能在跑车里面看到我们在路上狂飙，你也可能在某个天界，然后你灵魂出窍的时候，然后在那边遇见我们。你可能也在你打坐的时候，然后进入冥想的状态，然后你变成了一个能量团，然后你在那边感受到，奇怪，怎么会有我们的能量存在在那里？你也可能在游艇上啊、游轮上啊，发现，隔壁正在用餐吃法国菜的那一桌客人，怎么会是我们？你也可能在山上打坐的时候，发现附近就有我们的能量。所以如何定义我们？我们没有办法用这个世界的思维去定义啊，其实我们什么角色都有可能，什么也都不是。我们只是来分享如何在这个世界玩耍，那如何能够在这个世界超脱这个世界，而不是在这个世界里面给予某一些定义，而把我们定义成什么老师啊，或者说大师啊，或者某种关系，然后某种角色。其实我们没有办法被这样子去定义。那个定义跟标签应该是别人给的吧？每个人看我们可能对啊，都是他内心里的标签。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去用标签这样子去定义。当你去定义我们是一个什么时候，你看到可能又跟你想象的可能会有点不同，可能会打破你原本的框架。所以我们并没有那种某一种定义把它锁死啊。我们就是，比如说啊，我们就是一个老师啊，所以哇，我们就得很宁静这样子。为什么老师一定要这样？为什么？这个世界的一种习惯吧，就是大家都认为，老师就是，尤其是心灵老师就要很宁静，然后很。不是有人觉得，就是你分享这些应该要有大师风范吧？既然我们分享的是没有框架，那真正的大师风范就不在那某种框架里面了。就只要有一个大师的框架，一个风范，那其实就不是真正的。那这样大家都是大师啊，都很容易啊。就是如果给予大师的定义是什么，那每个人只要照着这个框框去演的话，我演成一个好像都没有情绪很宁静，然后各种包装，那其实大师很容易演啊。对啊，那每个人都可以当大师，人人都是大师啊。什么叫大师？对啊。大师就要风范，盘腿而坐，然后姿势很庄严。我们到底是来干嘛的？想干嘛就干嘛的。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个主轴了，我们就是把我们所体会的分享给大家，然后并且让地球扬升，这个是一个主轴，这个主轴是不会变的。那除了这样的一个主轴之外，其他定义其实是没有办法去定义的。对啊。有人把我们看成外星人，有人把我们看成大师，有人把我们看成老师，有人把我们看成好朋友，有人把我们看成神棍。对的，有人把我们看成神棍。然后对啊，各式各样都有啊。其实是这样啊，在故事里面，各种角色都有啊。不管是什么角色，都是故事里面的一种角色。就是你担任某种角色，然后我配合你演出，我也担任某种不同的角色，然后两个就在演。那不管怎么演，那就都在游戏里面，都在故事里面。那其实我们分享的东西是超过这个的，就是我是提醒你，其实这只是一个梦，这只是一个游戏。是提醒你说，现在其实应该跳出那个角色去看待自己，而不是在角色里面去思考这些事情。所以当大家看我们，把我们看成某一种角色的时候，其实那只是一种故事性，就是你的内在把我们当成这个梦里面，然后再扮演某种角色的人，其实你是用故事的想法在思考我们，那同时也用故事的想法去看待你自己跟我们的对等关系啊。你觉得自己是一个卑微的人啊，哇，他们是大师啊，我要向他们学习。即使你这样认为不会比较好，因为这样完全没有任何意义，它还是一个故事行为，就是你在故事里面去定义自己，在故事里面去定义对方，而产生了一种故事性。哇，不管故事性是什么，那不是我们要表达的。我们要表达是，这只是一个故事，你不要用故事去看待自己，看待我们。要跳出故事来。那跳出故事会变成怎么样？跳出故事很简单，就是不是说拍拍屁股走人也可以，那就回家。但是不回家的情况下，可以彻底尽情的去玩这个游戏，因为这就是个游戏而已。我们提醒大家，这就是一个游戏。所以有游戏才有故事角色定义，不是吗？没错啊，但是你知道这是一个故事，你就从一个看故事的人
的角度去看待这一切，这就是观察者的角度去看，而不是锁在故事里面，然后一辈子只是在故事里面搅和，然后认为自己是某种故事人物。当这个结束的时候，你以为啊就结束，其实又跳到另外一个故事又开始，就永远在一些故事里面。你的意思是不用可能帮自己或是帮别人给予定义吗？不用啊，不用给予自己，但是这样子怎么定义？这样子怎么玩？如果我要玩游戏，就是要有定义啊。你先跳出来，你先用一种玩家的角度去看待这一切的时候，再来去看待那个定义。你不要执着于定义，然后就迷失在定义里面。你说的跳出来玩家的角度，你是说先开悟，还是先保持观察者角度？这两个是相辅相成的，就是你必须保持在观察者的角度，你才有可能开悟。你也可能是开悟之后更能保持观察者的角色，你才能24小时都保持在观察者的角色。所以这两个是互相辅助的，相辅相成的。因为像我们的影片嘛，每个人看的角度都不同。就是我们这支影片可能传递的是 A 讯息，但是可能别人看的是 B、C、D、E、F、G。当然。哦，对啊。因为每个人是用他的记忆里面的那些定义去看待我们所讲的。其实我们讲的，每个人都经过他的滤镜去过滤，然后产生了他自己的定义。那如果一个人他站在玩家的角度看我们的影片，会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玩家。看到玩家。哦，对，就跟我们是处在隔壁桌进来有个玩家，玩同一款游戏，类似这样的感觉。对啊。那你也玩地球 Online 酷哦。那可能沉迷于角色的看我们会是就看到在游戏里面那个人物这样，就是他滤镜里的人物这样。哦，对啊。所以重点不是在游戏里面去定义我们，定义你自己了。我们传达是不要去有这些定义，是先跳出来，跳出定义之外，然后当你有观察者角度，你再来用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我们的时候，你看到的就会不同。那有些人他就是玩家视角，有一些人就是角色视角，每个人处在的频率都不同，频段不同。那么我们主要分享的对象是谁啊？是哪一个频段的？有局限在某个频段吗？就是可能是几分的灵魂啊，要给哪些频段看的，还是全部都可以看呢？是每个人他保持的频段其实是不一定的，就是他有一阵子，比如说都在200，那不代表他不是老灵魂，他是一个年轻灵魂，不一定。就是他可能在某一个时期，他的频率可能在某一个范围，那所以其实不一定。但是我们的影片通常都是给老灵魂看的，会偏向这样的，就是我们带出的讯息是偏向你已经超越了物质世界的思维，就是因为你很超越物质世界，你会无所适从，你会觉得说啊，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我待在这边好像怪怪的，然后又说不上来，然后不知道怎么办，就我好像跟人群格格不入，然后又不知道要怎么办。那这时候我们影片其实是给这样的人偏向这种感觉比较多一点。那就这样的通常都是老灵魂，那也有可能就很多是流浪者。那走到这样的一个时钟都40分以后的这些人，那我们的影片最适合这样的人看。那很多人都会看我们的影片嘛，那每个人又是独一无二的，每个人的滤镜又不同，我们要如何才能将我们意识所要传达的讯息100%传送到不同频段每一个灵魂的深处？就是大家听了都不会 A 听成 B 听成 C， 不会偏掉，不会误会。其实这么说好了，就我们的讯息，你说100%传到对方的内在，然后能够准确的感受到，这是没有可能的。就是我传达的是完全彻底的跳离游戏，但是大家还是会按照游戏里面的视角去看待我们所传达，所以听着内行的看门道，外行的看热闹，其实都没有办法精准的听到，只是它的差别在哪里？有点像我告诉你高雄在哪里，那如果你现在人在台北，那你听到我说的，那你就更接近高雄，你就可以来到新竹。那不是说我能够把你传达到高雄，我讲的是高雄，但是你听了之后，你到了新竹，那其实我们就达到我们的作用，就是你越来越接近那个点，而不是说你能听到高雄。那有些人不是，有些人可能在台南，他听到我们的，他就可以很快的就快要到高雄。那这种情形就是比较接近的。那不管是哪一种状态，我们讲的就是让人更接近那个点。那个点到底是什么点？其实就是超越这个游戏的点。不管你超越之后你要继续玩呢，还是超越之后你要回家呢，那都可以。我们要传达的是那个点。
那至于每个人听到能够多接近那个点，每个人都是不同，所以我们没办法精准传达那个点，而是因为大家都是用不同的滤镜在看，我们就是把大家越拉近那个点，只能是这样子，而没办法说每个人都能哇一听啊就是那个啊，会不会是因为这里是二元性？没错啊。所以扬声的世界大家都会听懂吗？扬声的世界更接近，但是也不会大家都听懂。扬声的世界可能是台中，但是台中也不是高雄。因为扬声的世界还是二元嘛，还落在二元，对，只是比较接近这样子。接近什么？接近终点。接近终点。我们在传达表达的时候，每个人他接受到的方式是不同的。有的人他可以感受到我们在传达词语言背后的那个能量，以及背后的那个感觉，那个实际带出来的状态。能量跟状态是背后我们所要传达的，而不是那个词语的本身。但是有些人他没有办法穿透的这么深，所以他会很执着在语言词句上面。那这时候巧巧可能跟我就会有一些表演，那演出，那做一些除了这些演出之外，可能他词语上可能也有听起来好像在解释什么东西，解释的很多这样。这些语言其实是用来就是给需要听到词语的那个注解解释上面的这些朋友听的。你真的好会形容，你好会把那个意识想要传达的带入到物质哦，你好能哦，对，就是这个意思。对啊，就是有一些人他就是比较没有办法穿透，所以他需要听一些比较世俗的词语，对啊，是这样吗？对啊，所以才会有巧巧的存在啊。就是我们就像互补嘛，我们就是像两极一样的互补啊，就是白天黑夜，然后阴阳两极的互补，所以在一个很完整的一个诠释里面，它可能包含了不解释，那个墨子比较代表不解释，然后比较传递背后的那个能量。那但是有时候需要解释，然后有些人他需要听到词语的解释的时候，那巧巧可能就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然后就会有比较多的解释。所以其实我们是一种互补的关系。所以当你觉得不需要解释啊，可能你听到觉得有时候太多解释，那其实你就可以听到那个不解释的部分。那我们背后传达出来是什么样的能量，你能够穿透。那如果你需要听到一些注解的话，你也可以听到我们解释注解的这个部分。那因为这些东西有很多的我们要传达一个意思，那有些人就会用我们讲过的不解释来形容。其实你们不需要解释，你们可以不解释。那其实我们真的不需要解释，我们就坐在那里就可以了。那这样子，对啊，就很多人他是没有办法去理解我们在不解释当中到底要传达什么。对啊。所以我们还是有时候得讲一讲比较世俗的语言啊，就是那种比较世俗的语言，其实就交给巧巧就可以啦。对啊。墨子就你可以负责不解释嘛，因为每一个人的状况都不同嘛，他需要的方式也不一样，不一定这样子。因为大家不懂嘛，不懂才要解释啊。那如果不懂的话都不解释，我不跟你解释，那都不解释，大家都不懂啊。对啊，那有些事情需要语言去解释的对不对？那先解释了之后再来不解释嘛，对不对？我们也要跟大家解释什么是不解释，那大家才会不解释嘛。就是这个意思啊。那既然我们是互补的，代表不同面向，那我们是差在哪里？我们两个有什么差别？又会对观众带来什么不同的影响吗？观众不同的影响，其实大家看了就知道了。就是很多时候，其实我不会去诠释太多，那必须借由巧巧去带出问题，然后我去回答这样。对啊。所以如果没有这些问题，那我也可能不会去说。那就自然就不会有，搞不好连影片都不会有。那所以很多时候，这是一种借由从世俗的角度去看待一个问题的时候，然后借由巧巧去表达出来，然后用我的方式去把它诠释出来，就是这样子。这是一种方式。这个就是问题答案，有问题才会有答案，没有问题就没有答案。这不就是一个很自然的现象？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代表的是流露出语言背后的那个能量，而巧巧代表的是去讲出那个语言本身代表的意义，一个是意义，一个是能量。对。那这就是一个很自然的循环，就像太极的两面。所以你说为什么要这样做？就是因为这样做才有这样影片的一个发生嘛。有人提出一个问题，就是我们
有没有要就是2个人分开来拍影片？因为会不会我们的频率有差？那我们2个人就是我们2个人讲出的话不一样，那我们就分开拍，让不同的人受益，不同频段的人受益，这样反而不会受益，就是不会哦？为什么呢？因为黑夜因白天的存在，白天因黑夜的存在，相生相息，所以它才会有生生不息的一种循环。那你说啊，我要永远白天，当你没有黑夜的时候，很多植物生长啊都会受到影响，可能这世界大部分的生态然后都会变，就是一切它都是一种自然的循环，都有它的道理。双生火焰就是一种相生的状况，所以何必把这种状况你要把它拆开，拆开它就不是这样的状况，我可能就变像某一些宁静的方式去传递这些讯息。那这些其实很多人光靠这样的一个讯息的表达方式是不足以涵盖更多的观众。有墨子才有巧巧吗？有巧巧才有墨子吗？有些话由墨子来说更精准啊，有些话由巧巧来说更适合，对不对？对啊。如果只有墨子说的话，其实他也没有要说什么，他就也不用说啊，自己就不解释这样。真的要不解释，就是自己不解释，不会还跟大家解释，就都不解释啊，不用解释啊，就不解释。那如果巧巧一个人来说的话，有时候可能比较没有那么顺，就可能墨子说的话会比较顺，比较精准。就是我适合问问题，然后用比较世俗的语言去传达，所以我们是密不可分的哦。叫宝贝，叫妈妈，叫宝呀，叫宝妈妈。其实拍影片我们会有一个我们的基调，就是我们会保持在我们要传达的讯息的频率，我们不会让频率偏离这个讯息太远。那所以其实我们在表达一些事情的时候，我们不会让频率不在那个范围，然后让影片去播出。事后我们还会在剪接影片的时候，我们都会去审核、去看过，然后剪接每一个影片每一段的时候，会保持在我们要传达讯息的那个频率。那所以其实有时候，比如说我们在做一些演出啊，那其实这些演出是我们还是保持在一个应当保持的频率去演出，去做一个表演。即使我们表演出一段感觉起来那个频率其实并不是很高的状态，我们演出那个状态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在骂人，那其实我们并没有那个生气的频率在里面，对啊。那所以其实这一点大家可以放心的干，其实里面不会有就是不应该存在的频率。虽然巧巧相较于墨子更融入人群，就比较贴近人群的感觉。其实巧巧每一个影片都保持在。我这样讲都保持在频率500以上，那有的频率甚至到600在传达的，所以其实巧巧他会扮演一个演出者的表演者的角色，因为他本身就很爱演，对啊，那所以但是其实还是保持在一个比较高频的状态去演出，对呀，一直都是这样，对啊，虽然。比墨子还要更贴近人群的感觉，就是喜欢演戏嘛。但是戏精。但是我们频道的所有影片，巧巧的每一部影片的每一句话都是有给墨子审核过的，就是这个讯息传递出去是 O 不 OK 的，就是频率对吗？等等等，对不对？对啊，都是有给墨子审核过的，所以大家放心，我们不会将什么低频的频率，然后还传达到影片里面给大家看，然后大家感受到。怎么好负能量好强哦？因为墨子能感应得到，不只能感应得到，也能看得到频率嘛，所以我们就能做品质的筛选。品管对，品管对，我们有品质管制的机器，对，所以这个就大家就放心啦。那因为巧巧就是比较爱演嘛，是那个爱演戏的爱演哈，不是那个爱演。所以如果假设说我演一个低频的存在，我演一个坏人，那不代表我的频率实际上是那个低频，声音大小、谈吐方式、演戏就不代表真实的频率状态。我可以演给大家看吗？可以啊，可以啊。我再演一次，声音大代表情绪大吗？也是一种象征的。激动代表情绪嘛？但是不代表频率。一般的人就是会激动的时候就会大声，但是你在表演，那纯粹只是表演，不代表你真正的频率是在。那等一下我来表演一下，你来看看我的真实频率是多少哈。过来啦！叫你啦！过来，抱一个。你，还有你，快过来啦！
来亲一个，来，你，看什么看啦？哈，啊是不会扬声起来哦，给我扬声起来哦。频率多少？频率610，这样有610。就其实跟频率无关嘛，就是演出。对啊，对啊。好，那我再演一个，这个比较难，我想一下，这个比刚刚的还难一点。那刚刚我演那段嘛，感觉情绪很大，好像很生气，但是其实实际的频率是600多，所以就代表我是在演戏。还有一点就是，语言文字也不代表频率，对不对？语言文字也不代表频率。对啊，如果我骂脏话，不代表我是低频。但是如果我说一些好像很高频的话，什么叫好像很高频的话？例如，你怎么会有情绪呢？你这样子没有办法扬升到4、5维度哦。没有啦，我也只是好心提醒你而已。当然，要扬升或是要沉沦，都是个人的自由选择咯。但是啊，如果你要扬升到4、5维度，要自律哦，加油哦！好啦，不多说了，你就自己慢慢领悟吧，加油哦！我先去扬升喽，拜拜。我先去扬升高尔夫球场，先打一下。什么叫扬升高尔夫球场？台湾有一个高尔夫球场叫扬升球场，我先去扬升了。好笑哦，有这种地方？有啊。先去扬升是要升去几楼啊？就是表面上好像听起来好像扬升，有很多扬升在讲扬升，但不一定，因为我刚刚那是演出嘛，所以我频率多少？演出频率还是一样，差不多啊。多少？刚刚这么扬升频率反而比之前那个骂人的低一点啊，真的哦？刚刚590。对啊，我刚刚是演一个可能频率175的那种傲慢自大，然后不爽的角色，但是我实际的频率没有到175，我频率还是处在590。这样凭演出的话，应该会比较像啦，但是没有，对，就不需要。对啊，就太累了，我要揣摩，不知道揣摩多久，就随便演一下啦，对，不要挑剔。我在揣摩那个频率100多的角色，那你看这个角色嘛，他可能说扬升，但是他可能把扬升当成是一个另一种阶级制度，对不对？一般比较世俗的，就是觉得啊，有钱有地位就是高人一等，我很有钱。如果把频率当成一种阶级制度的话，就可能会像刚刚那样子。对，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有情绪就不能扬升吗？是这样吗？情绪是角色的事，我们一直谈的跟角色无关，没关啊。我们一直讲的是观察者的角度，就是你先培养观察者的角度，然后变成一个以玩家的视角去看待人物。这人物有什么属性，那是人物身上的事情。我以前曾经分享过，有一些大师，他已经是一个开悟的大师，然后他在教导徒弟的时候，他还是用很情绪化的方式去表现。那其实不代表他是不开悟的或者不扬升的，因为那些跟这个无关。就是当你能够跳出来以玩家角度去看待角色的时候，你是可以允许角色有任何的状态，当然你也可以让他不跟随。就是比如说，当我的人物产生情绪的时候，我可以不跟随那个情绪去做任何表现，我还是可以以一种很安定的状态去表现。我也可以选择去跟随那个情绪，就是你可以选择用或不用，但这时候情绪是被你使用了，而不是一种你被情绪拉着走，而被不知道带到哪里去。所以不是说不是不能有情绪，跟有没有情绪无关，而是你有没有站在观察者的角度去控制你的，能够去操控你的人物，而不是被人物的那个情绪拉着走。当你在控制你的人物能够使用它的时候，情绪是被你所使用的，不是被它带走，不是有没有情绪的问题。情绪跟扬不扬升其实没有关系，就是你能够跳出来去使用那个人物的时候，你真正的频率是在玩家，而不是在那个人所在人物上面。所以我们看到霍金斯的那个表，你到了700的时候，700以上的时候，你完全是一个玩家的角度在看待世界。所以那为什么它是高频？因为人类其实你人物的属性，你再怎么高，你高到700
跳到600多，然后就极限了，你就没办法再上去。你得保持着玩家的角度，用观察者去看待世界的时候，你才能突破那个频率。所以你说要扬升到哪里去？你扬升到600好了，那不就到底了吗？你就上不去啦。那所以重点不是那个扬升，你能升到多高？没办法，你就到底了，就是这样了。所以你要突破那个点，是在于你能不能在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世界，看待自己的人物。这个才是真正的扬升。我们讲的扬升是超过700的扬升，不是升，不是在人物里面达到人物的极限，不是谈这个。所以这个要搞清楚。你人物，你说要自律，那到底谁在自律？自律啊，我要自律，那其实是人物去自律，人物去控制你自己嘛。谁在控制自己？你的人物要控制自己。我不要有情绪，我不要有情绪。那你是以人物的角度去控制人物啊，人物不要有情绪。那你的人物你就锁在这个人物的框框里面，其实你并没有跳出来啊，你不是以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人物。所以自律，什么叫自律？所以没什么好自律，连自己都不存在还自律，所以那个自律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其实是错误的，就是并不是我们所真正谈的扬升。我们谈的扬升是甚至超越这个人物的极限。所以乔乔是代表游戏里面人物的高频，是这样吗？是这样子，但是你本身就有观察者的角度，常常会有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世界。那我怎么会有这一点观察者角度？与生俱来的，因为你以前就已经，这个又谈到过去了。前世。对啊，你以前曾经就有融入，所以你常常会带着观察者的角度生存。其实我们观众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状态。就是在这一世这个地球。被开悟吞没过的人就很少嘛，但是很多人其实是可能前世就已经曾经被开悟吞没过，对啊，但是又回到角色这样子，对，黑暗，所以如果加上可能前世有曾经被开悟吞没过的灵魂，那应该就是更多灵魂是有观察者角度的，对啊，赞。其实啊，大家看乔乔可能觉得他年纪轻，有时候像小朋友一样，其实很多时候你们如果可以感觉出来，你们就会明白，就是他其实常常会保持在很高的频率去表达他自己，表达想说的。那同时他会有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世界，他是看着自己，然后也看着世界在运作的。所以其实这就是要去开发，要去让自己能够保持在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所以其实乔乔已经是在一个高度去看着这一切的发生，虽然人物上有自己的表现，表现的好像，就是很有趣，然后很碍眼，但是其实这只是一个面向。所以如果你们看得够深的话，你们看到乔乔，你们可以看到更深的那一层。那所以有的人可能觉得，乔乔很有爱，为什么？因为你可以看到他比较深层、比较高的那个层面。对啊，但有的人就觉得很热闹啊，很热闹，很开心，有人觉得很可爱啊，有的人觉得，怎么这么碍眼呢？有人要怎么装可爱？可能有人觉得很啰嗦。但是不管你看到什么，其实乔乔是保持在一个观察者角度去看待这一切的发生。扬升起来啊！还不扬升？吸睛。快扬升啊！再不扬升我都要不爽啦。慢慢的，我们希望看我们的影片的观众，每个人在这种行住坐卧间，都可以保持在一种观察者的角度去看这一切，看着自己生活，看着世界的运行，看着这一切发生，然后你是那个看着的，而不是这个人物。在看什么？后面我们会讲到一些，我们下一部影片吧，就是另外一部影片。会来更深的讨论这些。其实我们现在在一个故事，在一个游戏里面，我们怎样才能脱离这游戏的操控，能够跳出来？我们要不要回家？那另外一回事。至少我们能够完全跳出游戏的操控，是我们在玩游戏，不是被游戏玩，这个是一个重点。所以我们谈到轮回啊，这辈子结束之后啊，这辈子我们被故事这样玩，哇，在情绪里面，在信念里面搅和，然后认为哇这个怎么样，那个怎么样。然后被拉着，对啊，被转圆圈这样拉来拉去，然后到这辈子结束，然后我们就故事结束，以为就没了，其实我就被拉进另外一个故事里面又搅和这样。搅和。对啊，所以其实怎么样才能脱离这种状态呢？这个就必须要有观察者的角度，
之后我们另外一个影片哦，就会来详细的再继续探讨这个问题。我们最终的目的就是让大家都能够脱离这种被控制的命运。对呀。所以你讲完我们要干嘛的？我已经讲，我莫名其妙就讲完我们要干嘛？讲完了。我们其实就是来让大家我们所谓的扬升哦，跟一般人所谓的扬升有一些分别，是在一般外面你看到所说扬升就是让自己进入什么4维度、5维度，对啊，变成一个很美好的存在。7维度。对，这个是一般的扬升。我们所说的扬升是你能够到达一个高度，而这个高度是你能够去俯视自己的生命，俯视自己一切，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高度。那这个高度我们把它叫做扬升。我们的扬升是能够升到一个你不再被这个世界去控制的一个状态。这种扬升才是真正对呀，真正有意义的。对啊，这种扬升你爱到哪个维度都可以啊，你干嘛一定要到4、5维度？你到4、5维度不代表，有些人可能不清楚，以为4、5维度啊、5、6、7维度啊，就是一个金字塔阶级制度，就是在4、5维度、5、6维度的人都是很高等的生物、智慧外星人什么的，他们很厉害，比那个地球人类还要高频，还要有智慧，还要厉害多了。这人类啊，太可悲啊，太无知啊！人类是比较低等的4、5维度、5、6维度外星人是全宇宙里面最高等的生物。这样，人家是那个脚很大的大脚星。对啊，我的脚也蛮大的，木子的脚也很大，大脚。我们说的扬升不是让大家到4、5维度、5、6维度，而是你能在游戏里面尽情的玩耍。你可以到3维度，你也可以到5维度，你也可以到1维度，然后你还保持观察者的角度，你就是一个玩家。对啊，扬升到玩家的这个层次。而不是我现在是一个3次元地球里面的人类我要好好的提升我自己，要想办法到进化到更高的维度，我要进化到4、5维度这样子，我要赶快提升我自己，然后我要一直进化成那个高维度外星人，这样子我就会很厉害。其实那个高维度只是代表他们有爱，对不对？维度越高你的框框越大，不是说没有框框，而是你的框框比较大，所以你在框框里面感觉很自由这样，因为你的框框特别大，然后你就觉得很舒服。那其实呢是一个大框框，你还在框框里面。我们谈的是框框外面，所以从框框外面去看在框框里面，然后里面的那个框框你要玩耍多大的框框都可以，你可以玩小框框，你可以玩大框框，随便你玩，但是你是一个以玩家角度去玩这些框框，而不是扬升到一个大框框然后就结束了。对啊，那你不是说像3次元地球的人类是全维度的？人类是全维度的。人类当然是全维度的。为什么人类特别容易修行？为什么佛陀要来用人类的身份，然后去开悟，然后变成佛陀的？为什么他不去？佛陀不是很厉害吗？不去大角星，然后不去7维度，为什么佛陀不去7维度呢？7维度不是一个高频存在的地方吗？佛陀怎么会不去高维度？还是他是从7维度降下来我们3次元的地球这样？不是他不是从7维度降下来3次元，他是从游戏外的角度去玩3次元的游戏这样，而不是他也可以去玩7维度的游戏，也可以玩3维度的游戏，而不是在游戏里面从7降到3。对啊，不是这样跟这个没有关系。所以才说佛陀是天人师啊。我们这种世界的好处就是2元性震荡的很厉害，要么就是很好，要么就很坏，这样摆荡来摆荡去，就是因为这种摆荡很明显，你才能看得出哇，原来是有2元性的，原来是摆荡，你更容易去观察现象，因为现象是很极端的，那你很容易观察到现象，借由很容易观察到现象，而会发现其实自己是那个观察，而不是现象。这样有没有很清楚？其实讲得很清楚就是因为它摆荡激烈，所以你才容易发现说，奇怪，这只是现象的摆荡而已我不是那个现象，我原来是看着现象的那个，那所以就容易跳出来。这是很美好的时候，你就哇，这个是天人的世界，是高频的世界，高维度的世界，很美好，你就享受着那个美好，你很难跳出来变成看的那个，你就执迷在那个美好哇。对啊，所以这个世界就很容易跳出来，就是因为它摆荡很厉害，一下好一下坏，哇，你发现奇怪，不管好还是坏，它就是一个我观察的现象而已。那我到底是谁？我就不是那些现象，才容易跳出来。像高维度嘛，高维度它就是越有爱，越
框框越大就是越高维度嘛。那这只是一个短暂的存在状态，对不对？对，这只是一个，它不一定暂时的存在状态。那大家想想看嘛，一个可能7维度的存在，他在7维度的星球，当然每个人都是很敞开、很有爱，他当然过得很快乐啊。那个游戏的难易度就是很简单嘛，对啊，简单模式要很有爱，要快乐，要没有情绪，超级简单啊。但是一个7维度的存在如果降频啊，它可能以7维度的存在，然后直接降频到3次元的地球，那它不是7维度的存在它就已经是3次元的存在而不是它是一个7维度的，然后来到3次元2元性世界，然后都一样很有爱，然后都没有任何情绪，然后大家要扬声啊，不是这样，它能够到3次元2元性世界，就代表它已经是三次元的存在了，对不对？因为肉眼可以看得见嘛，大家都能看得见，那它就已经是3次元的，所以呢，它搞不好就会有那种真是无知的人类的想法，因为有2元性嘛，就可能对啊，就可能会开始有情绪，又遇到很多奇怪的人类，就是怎么突然打我一下，或是骂我，怎么这样子啊？我在7维度世界都没有遇过这种情况，这里的人是怎么样？然后就开始产生出很多情绪，就愤怒啊、难过啊，怎么地球人都这样子啊？然后就有情绪了。对啊，对啊，没错，是这样的对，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说7维度存在，我就是7维度，然后来到我们这个地球就是简单的说啦，那些玩简单模式游戏的人，突然你让他玩修罗模式，能够适应吗？对啊，没那么容易适应。你用游戏的角度来看就知道了，就玩简单模式的人，突然让他玩困难，他会觉得哇，超难玩的。对啊，就很难玩啊！就地球就明明是一个很难玩的，你让那些玩得很愉快、很简单的人，突然来到这边玩，你认为一定玩得好吗？不会，其实你反而玩不过我们这些观众。对呀，反而就是大家都是游戏高手。对啊，反而大家长期在这边玩那个困难修逻辑模式，大家都变成游戏高手了。对啊。那高维度的降下来，如果他没有来过这种地方，那可能会崩溃吧。对啊，真的会崩溃。奇怪的人类，对啊，怎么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邪恶的存在？不要误会我不要抓我啊！我是有爱的，为什么要抓我？你们怎么这样对我？怎么看我跟你们长得不一样，然后就要攻击我？我明明就是好的啊，我明明就正面的啊，帮助大家，怎么这样攻击我？怎么曲解我？怎么误会我？对啊，而像我们这种待久了，待过几次了，就这正常嘛。就2元性本来就会有那种误会啊、质疑啊，这对啊。那像佛陀当时也不是有很多人背叛佛陀？你说十地菩萨那为什么他那么厉害，怎么不讲一讲，然后大家就开悟了，然后都提升了？为什么他不能这么做呢？没办法因为开悟跟这些一点关系都没有，跟游戏内没有关系啊。不管你怎么去思考这件事情，它都是游戏里面的东西，跟游戏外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佛陀讲的是游戏外的东西，不是那个游戏内。对啊，所以我们才说我们在玩嘛，这就游戏嘛，我们就也顺其自然的分享，我们也没有希望每个人大家都怎样。因为其实就算我们假设说我们在这地球，然后度了很多人，然后让整个地球都扬升，就算是这样好了，在其他的平行宇宙也有还没有被度到的人啊，对不对？还有没有被度到的灵魂啊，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改变个人意志嘛。我们就是一种提醒的角色，提醒大家，自己的生命不是想象的那样。我们就是一个提醒的角色。对啊，就轻松随便提醒一下这样。那我们到底来干嘛？就是来提醒。对啊，然后再玩这样。我们进入3次元来玩这个游戏，我们可以有我们玩的方式，跟我们自己玩的东西这样。就是不玩要干嘛？来这里不就是要玩的吗？难道是过着很苦的日子吗？对啊。其实应该也要玩的，就是对啊。我们既然告诉别人说这是一个游戏，那我们不玩给别人看。对啊，大家也不知道怎么玩。对啊，所以还是我们一边玩一边分享是最好的。对啊，那想玩的就可以看我们怎么玩这样子。对啊，我们就像那个游戏攻略分享。那我们就有分享信念显化一切嘛，还有说到信念系统什么的。那有人就问说，会不会我们是要大家进入我们的什么信念系统？
我们是不是一套系统，然后是不是一个框架，然后让大家进入我们的系统？然后我们说其实只要有信念，它都是可能是一种系统。那我们分享的到底是不是一个框架，一种系统？没错，告诉你，就是一种系统，就是一个框架。但是这个系统的好处是它没有边界。我们分享的是无边界系统，这有点像那个无菜单料理似的。无菜单料理，就你要吃什么就点。对啊。我们是一种无边界的框架，无边界系统。这个系统的好处就是，你永远不会碰到界限，你爱怎么创造就怎么创造。这个就是我们分享的。你如果相信我们所说的这套系统，那你就可以进入一种无限的状态。那就是一个很棒的系统。我们提供的系统就是没有极限的系统。你在这个系统里面，你要怎么创造都行，因为其实非常简单。要么就是系统里面就是故事，故事就是故事，故事里面就一定有系统。那故事外什么都没有。我们也有分享故事外，那我们分享故事外，我们也分享用玩家的角度来看待故事内。当你用玩家的角度去看待故事内的时候，故事内并没有框架，并没有极限，故事还是一个框框。你跳出去，你回家就没有框框，没有界限了。那故事不管它是什么，故事的本身它就是一个框架。我们分享的就是你在玩家的角度去看待故事，所以你相信墨子所说，你可能就进入一套很大的系统。那什么系统？就是无极限系统。那这个系统的好处就是你爱干嘛就干嘛，你想显化什么就显化什么，它并没有一个局限，没有一个框架。所以这个系统，你说是不是一套系统？还是系统？只要有分享，只要有信念，它就是系统。所以你听墨子在分享，还是一套系统啊，没有错啊。因为我不能讲信念以外的东西，我当然可以表达信念以外的东西。那就是在另外一集你看到我，什么都不说，不解释，那个在信念以外。但是当我现在在跟大家聊天，然后再讲显化这些东西的时候，它就是一套系统，没有错啊。但是我们要分享的是最大的系统，没有极限的系统。所以佛陀他也是有一套系统。佛陀他是分享往外的，他是分享离开的。那我们是分享你出去之后，你可以以玩家角度来玩。我们有分享玩的这个部分。那佛陀不是没有分享这个部分，他是分享出去回家。他只专注在分享，就是让灵魂回家。对啊。而不是也不会分享游戏里要怎么玩。我们是两个都有分享这样。我觉得两个分享这样比较好，就不会让人有选择嘛，就是想玩的就玩，想回家的就回家。而且这样也比较能分得清楚，不然很多人会把这个搞分不清楚啊，就会觉得是提升自己，然后就是修行，然后就可以开悟回家，这是两码子事，不一样哦，不一样哦，不是提升自己，提升到一个程度之后，然后就可以成佛了，完全没这回事。那想成佛是不是需要提升自己？也完全不需要，这根本就是两回事。是谁在提升自己？你角色在提升自己啊？对啊，没有错。对啊。